泰山员工走上街，他们担心针对龙邦集团恶意并购泰山。六号上午来到高等法院门口，表达强烈不满，牌子举高喊口号，字字句句都是说给他听。龙潭有什么想要回泰山员工的吗？对于陈浩，您看到了吗？针对的就是国宝集团高层朱国荣。朱国荣六号一早因为卷入中信炒股案，上诉案开庭，面对媒体及抗议员工包围，他依旧不发一语。开庭后也迅速上车闪人。这回卷入泰山经营权之争，泰山公司派喊话，绝对死守泰山经营权。员工同样出面力挺。龙邦如果真的进来了，那他能够经营泰山吗？或是他真的了解食品业吗？经营权之争继续延烧，全都起源于泰山日前出售全家持股，交易金额超过80亿，引发大股东龙邦集团不满，指控对方是强盗贱卖公司。泰山也反击，指控龙邦所属的国宝集团总裁朱国荣才是比强盗更强盗。双方为了经营权不断出招，员工就走上街头，就怕公司要是真的易主，工作权都成了未知数。谢林川、尤涛，台北采访报道。我们来帮大家科普一下咯，水神跟病毒或家中的细菌作用之后就会还原成水，不会残留也不会污染。如果家中呢有银发族、有儿童、有孕妇都适用。如果您想购买的话，当然会在快点购购买才是最划算的。